资政有这个疑虑的话，他就会来到我们的门诊。那或是说我们有一个共照中心，那我们共照中心的人员会到各个的社区去做一些失智的筛检。那一旦有这样的一个记忆力障碍或是说怀疑失智问题的时候，我们就会让病人来到我们的诊间。那我们会经由我们的一个医师的一个问诊，然后相关的检验检查之后，来确定这个病人到底是一个我们可能把它分为健忘，那或是说我们讲说他可能有失智，或是介于正常跟失智症中间的叫做轻度认知功能障碍。那一旦病人有轻度认知功能障碍或是有失智症以后，也许是轻度、中度或是重度，那我们就可以进入我们这个一个失智共照一个流程。那失智共照事实上是一个团队的介入啦，就是说除了医师以外，医师当然是提供诊疗药物方面的一个处置，那我们还有很重要的是我们有各管的服务。那我们这个各管服务除了透过电话追踪，那追踪是包含比如说病人有没有服用药物啊，药物的遵从性怎么样，那你有没有一些神经精神症状的问题，就包含说可能晚上不睡觉，还有一些妄想哦，这个都是我们可以追踪的。那另外就是还有一些营养的问题，可能老人家比如说牙齿不好，行动不好，他吃的不够，水喝的不够多，那这都会造成一些其他的问题的产生。那另外是不是有一些需要居家服务的，或是需要转长照服务的，那我们都可以透过这个各管的系统来处理。那甚至说是照护者身心疲乏，或者一些我们讲 burnout 这个症状的话，我们也可以透过这个各管系统及早的介入这样。那另外我们还有一个失智症的一个整合照护门诊，那就是说除了我们平常每个月我们透经过各管的系统来做一个电访追踪这个失智照护的进度以外，病人有回诊，那我们也可以利用在诊间除了医师诊疗以外，我们各管师、营养师、药师也可以及时的在诊疗现场啊做一些相关的一个介入。那我们这两年来total 哈、哦、这个失智共照部分大概服务了六七百位的病人，那这个我们的失智整合照护门诊服务量也大概900到1000人次啦，哦，那所以我想，如果说家中有长辈有这样一个可能失智的问题的话，那应该可以很放心的哈、哦，来到我们柳营新美医院。那我相信我们医院提供的这些失智整合门诊的照护跟失智共照的照护，那应该是可以守护这个长辈们的一个健康这样。